我是星星君子兰的小新。今天是大年初六，我给自己的假期已经放完了，然后重新回到直播间直播了，然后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战果，从早上11点，然后一直播到3点多，当当当当当，这就是直播卖出的君子兰，现在都放到这儿，我一会儿需要整理一下。然后我现在呢，要给大家来看一看我都卖出什么样的花，什么样的价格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看一下就是今天的直播的战果，还有那边的几颗大蓝，然后我来看一下我这大蓝都卖了多少钱啊，你们来评评看看贵不贵啊。福多多大哥的一颗大蓝啊，看看这个大座机啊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到底是多少米的。一般都会写到花的叶片上啊，我们来旋转一下啊，看到没有，福多多大哥的80米的大蓝啊，漂不漂亮。还有这颗啊，这颗大蓝也是80米啊，你们来看一下老贵大哥的80米，看见没有？然后这颗大家有没有印象呢？这颗啊，让我给秒杀掉了啊！大年初六嘛，一定要给来友们放大漏啊！这颗老唐电话大哥的60米，然后来友们来说一说，这颗花果60米是不是大漏？看一下这个立项，这是一个立板，立项特别特别的漂亮，立项特别特别好看，这都是大蓝，这一片都是2年半多的小蓝啊。然后看一下都多少米呢？看这颗超级的漂亮，上八字扇形打的，而且板特别特别平。这一颗呢要100米啊，4年的大蓝小心60米秒掉了啊。这一颗100米，是不是有些疑问呢？你们买到的君子兰都是什么价位的呢？可以来说一说。然后还有这边的小黄花苗开黄花的君子兰，还有一颗大漏的啊，看一下这个小立板的啊，这样的小花小新给秒了27米啊，27米的小花，觉得值得给小新点个赞，点一波弹幕。还有施工大哥的这颗皮子哇亮哇亮的，喜欢君子兰呢，一定要给小新点个关注啊！不久的将来，西瓜视频小新一定会给大家带来君子兰的专场直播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